今天整个东北大血肠。先来口原味的。行。来点小蒜酱，好。我靠，里边好烫！哎呀，这东北大血肠，就得是猪大肠灌这个，好吃。我来个小蒜酱，没谁了。绝了！哎呀，媳妇，你来一个，尝尝。里边老嫩啊，好吃。你整点小蘸酱。得嘞。是烫的。哇！这玩意儿不炖酸菜也行，也挺香。哎呀，再见。